今天是2024年7月1号，是建民论推墙的2387期。我们今天的节目呢，是得到了秦刚最新的消息，也就是中央政治局在6月27号啊，曾经发布一个政治局会议的公告。这个公告呢，明确了三点：第一个是确定了20届三中全会的会期；第二个呢，是确定了对前任的两任的国防部的部长魏凤和和李尚福呢，对这两个人开除党籍军籍，剥夺上将军衔，交给军事法庭呢移交对他们进行司法处理的决定。那么第三项呢，就是布置了政治局下面的有关工作。那么官方的通报里面重要的有一个没有提到的，就是另外一名中央委员比李尚福更早一点受到查处的前国务委员外交部部长秦刚，对秦刚的处理为什么没有跟李尚福魏凤和一起处理。按道理来讲，秦刚和李尚福都是同期，就是去年2023年人大之后才一起被提升为国务委员，一个是担任国防部部长，一个是担任外交部部长。那么秦刚是比李尚福呢早2个月出事，按道理秦刚出事在李尚福之前，现在李尚福已经被开除党籍军籍，剥夺他的什么中央委员人大代表的资格，而且是剥夺了他的上将军衔，现在送军事法庭移交呢进行司法处理。那秦刚的问题怎么办呢？国务委员是罢免了，外交部长早就撤掉了，只是中央委员到目前来讲还没有撤销秦刚的中央委员这个职务。那是不是秦刚他中央委员的职务还能给他保留呢？显然是保留不住的嘛。那保留不住，秦刚究竟做什么样的处理呢？为什么没跟李尚福魏凤和一道处理？这是很多人都在关心的。那么这两天呢，就得到了很多传闻了。这个传闻呢，有香港来的，有海外来的，很多都说是从中共国内最高级最机密的重要人士的口中呢，把它传闻出来了。就是说秦刚的问题在本月召开的三中全会上都不一定把它会单独拉出来处理，因为习近平的目的呢，对秦刚呢要低调，也就是低调到什么？低调到大家就忘掉这件事，不要老追着秦刚的事嘛。秦刚没什么大事，在习近平心中可能就是希望冷处理低调呢，把秦刚这个事呢，最终就是悄悄地内部处理掉就算了。因为现在对秦刚传闻呢，一共有两种。第一种传闻就是说秦刚已经死掉了嘛，他是被行军逼供时候直接是扛不住，当场就挂掉了。这种传闻呢已经传了很长时间，而且互联网上有很多知名的媒体大 V 呢都相信这个传闻，认为秦刚之所以没办法处理，是因为也不需要处理了，因为人死了，那么人死了债就烂了，人死了更不可能追究什么司法责任了，死了就死了。那么这是一种说法，这种说法呢非常非常多，因为秦刚就凭他那个小身子板，他到哪能扛得住中共这个强大的纪委啊、检察院对他的刑讯逼供啊。你看那个网络上的照片，那个刘希勇，就是央视主持人刘芳菲那个香港富商的丈夫刘希勇的块头，刘希勇的那个身材健壮的状况显然是高于秦刚的啊。那刘希勇是怎么死的？刘希勇被检察院抓住以后，然后遭遇到一个严重的刑讯逼供，当天就把他逼死了。对刘希勇刑讯逼供导致他死亡的这个事件，是因为什么？是因为他的这个老婆央视主持人刘芳菲很有名啊，刘芳菲不断地去谈论这个事啊。更何况刘希勇他本身后面呢是有一定背景的，因为刘希勇他是朱镕基的心腹，光大集团前董事长朱小华在香港的代理人。那不管怎么说，朱小华如果被中共抓了送到监狱里面去，但是朱镕基作为中共退休元老，他还是有一定的嘛影响力的。所以说呢，最终就是对刘希勇行刑逼供致死的9个检察官全部呢被追究了司法责任。这个里面带头的那个负责人叫许学哲，许学哲最终以什么？以故意伤害罪呢判了他13年。那么刘希勇这个案子主要是得于两方面，他的影响力，一是他的老婆刘芳菲呢是央视的主持人，那显然主持人是有相当人脉的，也是相当有影响力的，他到处呼吁，显然是嘛，显然给中共的官方呢是能够施加压力的。另外还有中共退休元老，就是朱镕基这个背后大树，
他这个叶子只要扇一扇，扇一点风向，那共产党的打手最终就没办法呢，就是很多人最终就卸磨杀驴了，保不住了，你们把人的行刑逼供死了，现在上面要去追查他老婆刘芳菲，一天到晚在外面要控告你们，那不能呢不处理一下。所以这九个检察官呢参与行刑逼供的，最终呢都受到了一定的司法处理，最轻的嘛判个一两年，最重的呢判了13年。那么这个事例就明确的让我们意识到，无论你的身份有多么高贵，无论你的影响力有多大，无论你老婆是不是在央视能当到主持人，你背后是否有中共退休正国级的元老给你做的嘛做背后大树，你最终被检察院逮到，被中央纪委逮到，他们如果行刑逼供你，把你逼死，这种可能性是完全存在的。所以说呢，秦刚是不是不经打，一打就挂掉呢？这种可能性是有的，但是我更相信呢，可能是第二种传闻。那么第二种传闻就是秦刚这件事呢，习近平相当相当不痛快，但是秦刚也仅仅是裤裆里面着火，是涉及到女色的问题，因为没有什么坊间所传说的什么泄露国家机密啦，什么背叛党国啦，对习近平不忠啦，没有这一方面的事情，仅仅是因为女色的问题，习近平不能不查处，那最终查处的结果就是什么？秦刚就是属于对他低调处理，党纪政纪处理，然后把他降职处理。那么这种传闻就说秦刚呢，现在已经调到了外交部的下属单位，这个下属单位叫世界知识出版社，到世界知识出版社去担任社长，这个级别呢是最多最多是正局级，有人说他还不是社长，是副社长，那可能就是副局级。那么秦刚这个职务就是一个巨大的过山车，从副国级呢马上就调到了副局级，一下子你看调了很多级。那么这种传闻现在就是说什么，秦刚呢被低调冷处理，党纪政纪对他进行各种处分之后，把他的级别从副国级呢把他降到副局级，给他调到一个闲职，就是呢外交部下属的直属单位叫世界知识出版社，到这个出版社去当副社长。那世界知识出版社它是一个什么单位呢？按照他们自己官网上介绍，他这个出版社是外交部直属的机构，属于外交部外交国际问题权威出版的一个传媒机构，现任的党委书记兼董事长呢叫崔春。那崔春是个什么人呢？崔春的级别跟秦刚比那就差得太远了。崔春曾经担任过外交部干部司美大国际处的处长，后来呢住过非洲的一个小国叫津巴布韦呢，在津巴布韦大使馆里面也只是担任了一个参赞，叫政务参赞，回国以后到外交部办公厅担任过副主任，这都是一个副局级职务。到2022年给他呢解决了一个正局级，担任了世界知识出版社的党委书记兼董事长，这就是正局级职务了。那么在外交部他跟秦刚是完全不能比的，也就是他在解决正局级职务时候，秦刚早就是副部级了。那现在把秦刚调到这个世界知识出版社来做崔春的下属，那显然秦刚他心里面肯定是不痛快的嘛。但是呢作为党国这么安排呢，给秦刚只是一个挂职，也就是把组织关系转到世界知识出版社就行了，秦刚上不上班不一定的，他可能就坐在家里面根本不上班，把自己的组织关系挂在世界知识出版社，每个月呢工资打到卡上，他这么混混等着养老就算了。也就是秦刚如果是这个处理呢，你就可以看出习近平是不愿意一棍子把秦刚打死的，对他最多是党纪政纪处罚，然后降级处理，习近平就低调把秦刚处理掉就算了。因为秦刚的事情有多大呢？如果没有涉及到出卖党和国家机密，没有跟国外的间谍机构勾结，没有对伟大领袖的背叛，仅仅是搞个女人，搞个女人有多大事啊？张高丽跟彭帅这个事情闹得多大啊？那最终影响人家张高丽正国级的这个待遇，影响人家享受正国级待遇吗？没有任何事嘛。那既然党国比他这个扯出女人的事情比他这个风波大得多的事都可以无所谓，都可以装聋作哑，那秦刚不就是裤裆里面出点事情吗？那最终就是党纪政纪处理，把他降职就算了。这毕竟什么是生活作风问题，违反党纪政纪的问题，没有违法啊，没有违法显然就是不需要像李尚福这种又是受贿又是行贿送交军事法庭了。所以秦刚呢习近平用冷处理把他降职呢处理掉，这种可能性我认为呢最大就是两个可能性，一个说挂掉了，一个说他自己被降级到世界知识出版社去担任副社长呢，这种可能性我觉得是很大的，
因为外交部过去有这个先例嘛，因为搞女人的问题，最终把职务降下来，然后到世界知识出版社去挂个职，挂到年龄以后就退休回家，这种情况有先例。前外交部曾经有一个部长助理副部级的，也担任过新闻司司的新闻发言人的沈国芳，沈国芳就是曾经调到了世界知识出版社担任社长，给他挂一个正局级，然后最终就退休回家养老了。习近平对秦刚这样处理的可能性很大，就是给他降级低调处理掉。习近平也不能不处理，毕竟秦刚他只是个副国级，他跟张高丽这个地位完全不能比。张高丽说不准也党内内部对他进行了一个教育和处理，给个什么党纪处分是完全可能的，只是对外不公开了。而秦刚呢，你显然是达不到张高丽这个级别。习近平对秦刚既不太愿意处理，因为秦刚呢是自己人，但是呢心里面又很气，因为他气秦刚是气他恨铁不成钢啊。而且秦刚的事情搞得习近平很被动啊，包括秦刚都知道中共在美国放间谍气球的事，习近平居然事前是不知道的。秦刚本人作为驻美大使也没有事先呢及时向习近平汇报过。本来呢放个气球越界越到美国呢，在中国也不是第一次，这件事本来也不是什么大事，至少习近平不认为是什么大事。但是美国人一认真就对不起了，美国人不仅仅是全美的这个舆论都在抨击拜登，都在谴责中国，直接美军派出自己的战斗机把这个气球就打了。这一打了，在国际上就产生巨大的政治影响，那这个国际社会一下子就是在关注你习近平，你连气球放到美国这件事你都不知道，那说明你习近平对军队的控制你根本就没掌握住嘛。那么这件事还是让习近平很丢脸啊。所以最终到了傅小田和秦刚有染，并且这件事是发生在习近平重用秦刚担任国务委员、担任外交部长之前，那很多人都在想，你习近平你是怎么考察和提拔干部的？你不是一个昏君庸君吗？你用人不察吗？他有这么大的问题，为什么还带病提拔呢？所以习近平呢，对秦刚呢不处理是不行的。那么秦刚的处理，秦刚不过就是一个婚外情的问题。按照共产党的党纪，婚外情呢肯定是要接受处分的。只不过呢，共产党高级官员婚外情的事太多，这种处理呢，一般来说呢都不会公开，内部处理一下就算了。只是秦刚身为国务委员、外交部长，国际社会天天都在关注这个事，习近平要包是包不住的，所以不可能不做一个处理。那么处理呢，把他降级呢，对习近平来讲可能是最好的办法，冷处理掉这个人呢，也仅仅是降级，不再听用了。但是呢，习近平仍然不愿意一棍子打死，因为毕竟秦刚是习近平、彭丽媛亲自栽培、亲自培养，就是他亲自部署、亲自指挥的嘛。那么降级到世界知识出版社，因为有先例啊，前面就有一个外交部部长助理，相当于副部级的沈国芳嘛。沈国芳，我相信经常关注中共外交部新闻发言的人，很多人都会记得起中国有这么一个新闻发言人叫沈国芳的。沈国芳也是属于突然就倒下的。沈国芳完全是一个草根，但是呢，他是凭自己呢个人优秀的才能进入外交部的。1969年时候，当时他只有17岁，他是1952年生的，跟习近平一样大。他17岁在农村插队时候，他一边插队一边就自学英语和日语，而且英语日语学得不错。他已经完成了什么？完成了相当于外语学院所有英语系的课程。这是指插队时候，17、18岁时候，他就靠自学就完成了英语这个课程。后来呢，他回城当工人，当工人他继续的自学英语和日语。他在没有任何人给他推荐的情况下，他用日语写了一封信呢，写到北京外国语学院给北外的日语系教授。那么教授一下子看到，觉得哎呀，这个年轻人可以啊，他的这个日语水平不差啊。你要知道70年代那时候是文革期间啊，没有多少年轻人还会外语的，会外语都是那些年老的从海外留学归国的老知识分子。70年代的年轻人嘛，大部分都是中共建政以后才出生的人，他们这时候17、18岁20岁左右，没有几个人接触过外语，还有什么外语人才非常少的。而作为国家，这时候必须要有一部分年轻的外语人才，能够什么？能够保证国家政治交往的需要啊。所以说呢，外语学院他们那时候招的工农民学院来学外语的这些人，都是连 ABCD 都分不清的。而这个小伙子显然他已经英语日语呢都已经通过自学几年基本过关了。所以说呢，当时北外的日语系教授呢就要求呢，工农兵学院推荐之后能够派学校的老师去考察这个人，争取把他呢录取到学校来。
那么他沈国芳就是凭这个机会，靠自己毛遂自荐写了一封信之后，受到学校里面招生的老师对他破例的进行一个考核，然后把他招到了北外去。那到了北外，那显然是科班出身，虽然那时候还属于工农兵学员，但是学外语这个东西他是真才实学的，会就会，不会就不会。因此呢，作为沈国芳当时呢英语日语学的都不错，他工农兵学院毕业以后就分配到外交部工作了嘛。到了外交部，作为年轻人，又是马上从外语学院刚刚毕业过来的人，正好就是外交部青黄不接，现在有年轻人进来了，马上呢就受到上面很多领导人对他们的培养。因此沈国芳到外交部以后就担任过前外交部部长钱其琛的助理，那么钱其琛也担任过外交部新闻发言人，后来钱其琛是外交部里面担任职务最高的，类似于像王毅这样的职务，是担任过国务院副总理、政治局委员、外交部部长的。长期听我节目的人都知道，我曾经被美国国务卿贝克到中国向中国外交部部长钱其琛索要政治犯，把我从监狱里面想要出来，就是贝克跟钱其琛要的人。钱其琛当时是掌管理的，用跟我同名同姓的吴建明呢，把这件事呢就忽悠过去了。所以说这个钱其琛当时在外交部是相当有势力的，而沈国芳作为他的助理，当然得到钱其琛对他的青睐和对他的提拔和赏识了。所以沈国芳自从担任了钱其琛的助理以后，然后就获得了机会，出任了外交部的新闻发言人。44岁时候就担任了外交部新闻司的司长，46岁时候被派到美国纽约，成为中国常驻联合国的代表，这就是大使级啊，也就是嘛，已经是副部级了。等到2003年，他仅仅是51岁时候，已经出任外交部的呢部长助理，这时候呢是副部级。这时候就在他自己嘛春风得意马蹄疾的时候，突然嘛不到2年，他就被突然免职降职，从副部级降到了嘛降到正局级，到外交部下属的事业单位叫世界知识出版社呢去担任总编辑了。那沈国芳为什么突然就刹车，突然被调到下属单位，从副部级降到正局级呢？原来什么？原来是他在担任部长助理这个过程中，跟香港一个女记者搞上了，搞的什么？搞的所有外交部和香港当地的所有知道这个女记者人都知道什么？他跟外交部的部长助理、沈助理关系已经相当相当的热火，两个人开房的视频都给别人已经暴露出去，所以说不可能处事不查处的。所以沈国芳是属于裤裆里面着火被查处的外交部部级领导人里面优先受到查处的。因为外交部呢历来对任何外交官沾染女色是绝对的禁忌，从周恩来见证以后就对外交部有铁的纪律，不许沾染到钱，不许沾染到女色，哪一个外交官碰到女色立马开除，立马撤职。多年来他们就是这么去做的，因为外交官被女色拉下水是最容易的，因此来讲的话，中共外交部呢这个绝对是红线。那沈国芳碰了红线，沈国芳就拉倒了。那秦刚现在碰到红线，习近平能不处理吗？也就是秦刚他是去年2023年3月份刚刚开过人大以后，升任了副国级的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部长。他当上国务委员仅仅是一个礼拜，在接受了他自己在美国抱养的情人傅小田和他儿子发自洛杉矶的姚柱的微信后，他就跟王毅两人一起陪着习近平呢到莫斯科去了，去击败普京了。他们前脚走后脚呢，原来秦刚的前任驻美大使崔天凯也从北京飞里呢到达华盛顿，到达纽约，对秦刚呢进行了暗访。也就是崔天凯他实际上是肩负的王毅和刘建超两人的重托，因为王毅对秦刚是相当不喜欢，刘建超他作为中联部部长，他本来认为外交部部长这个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部长这个副国级的职位应该是自己的，结果呢被习近平喜欢了一个自己完全看不上的秦刚，所以刘建超对秦刚呢是一种记恨。那么这种情况下，作为中联部部长的刘建超和外交部现在外交口上最高的领导人政治局委员兼中央外事办主任王毅呢，这两个人就联手了，也就是联手要把秦刚整掉。他们都已经风闻到秦刚跟某个女人有染，但是怎么拿到秦刚的把柄，他们选择了崔天凯。因为这时候派崔天凯到美国去，崔天凯利用自己前驻美大使的身份，他跟美国很多政要以及大使馆里面的工作人员有相当密切的联系，他是完全能挖掘出秦刚所谓犯罪勾引女色的各种证据的。而他本人现在又在外交协会工作，他以外交协会顾问的这个职务被刘建超从中联部派出呢，是不需要请示外交部，也就是秦刚完全不知道
崔建凯他到美国去这件事跟秦刚外交部管理没有关系，中联部直接派出就行了。所以说崔建凯是肩负的刘建章和王毅两人双重的嘱托的使命，到美国秘密去调查秦刚的，就是秦刚跟傅小天在美国产子，在美国所有包养女人的这件事里面的来龙去脉，所有的证据的取得，完全是崔天凯到美国收集以后，然后回头呢把它交给王毅的。谢峰仅仅是帮他做了补充，因为谢峰能到美国上任这个大使，也是崔天凯到美国考察以后向王毅做出的推荐。那么王毅认为谢峰可以完成这个使命，所以谢峰是继秦刚之后出任美国大使，他上任以后才完成了所有证据的采集工作，而前面把线索摸得个明明白白，崔天凯他到美国就已经把情况搞清楚了。所以说秦刚被打倒是外交部一批人大家联手什么联手调查，联手最终把证据把他夯实了送到习近平桌子上的。因此来讲的话，这件事习近平是无懈可击的，也就是嘛，一般人你随便哪一个人你把这个材料整理好了，你想直接上达天庭直接交给习近平不太可能的，只可能把它交给王毅。而王毅这个家伙呢是老谋深算，王毅知道习近平了解王毅不喜欢秦刚，因此王毅知道如果他拿到秦刚和某个女记者有染在国外生子，他本人这些女色新闻呢把他直接送给习近平呢，未必习近平会认为什么秦刚是犯了严重错误，相反习近平甚至有可能认为怀疑王毅的动机，认为王毅是故意罗列秦刚的证据陷害秦刚，是因为朕欣赏秦刚而不如你们的意，因为你们从来没推荐过秦刚，你们推荐的人朕都是否决的，朕提拔秦刚你们不舒服，所以你们大家要陷害他。王毅绝对知道习近平有这种心理，所以他不敢把秦刚所有的证据啊即使是收集好了他也不敢直接交给习近平，他是很委婉的动了很多脑筋的。也就是王毅他明知道习近平赏识秦刚，自己不喜欢秦刚，而自己的心理和习近平的心理双方对方心里面都明白，那么这种情况下王毅要想扳倒秦刚他要绝对把证据做扎实了，因此他就在跟秦刚一起陪同习近平访问莫斯科的时候就关照了崔天凯，你呢到美国先把秦刚的事情把他查清楚。那么崔天凯接受了王毅和刘建超对他的秘密委托以后呢，他马上就到达了美国。他到美国呢他是因为有很大的基础，因为什么崔天凯担任秦刚之前的美国大使，在美国担任了很多年，他跟美国上上下下呢关系都很熟，而外交部当时呢几乎所有的官员都不喜欢秦刚，包括呢王毅呢他想提拔的外交部的根本就不是秦刚，刘建超当然很记恨秦刚，因为秦刚抢夺了本来是可以属于自己的副国级的这个地位嘛。至于另外几个外交部的副部长，他们比秦刚的资格都老，包括你像马朝旭啊、谢峰啊，还有那个被免职的乐宇辰，这些人他们个个对秦刚能够拍上习近平和彭丽媛的马屁恨得是牙痒痒的。那么刘建超因为是中联部部长啊，而外交部部长往往都是副国级，就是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部长，显然比中联部部长的影响力大得多嘛。这个职位刘建超多年来一直跟外交部那个常务副部长乐宇辰两人在竞争的，结果乐宇辰被贬了，但是乐宇辰被贬好处便落到自己头上啊。所以说呢，刘建超看到秦刚被破格提拔成为外交部部长呢，他心里面呢是气不打一处来，所以他就安排他们中联部属下的外交协会呢把崔天凯以外交协会顾问的身份呢安排他访美，打着所谓民间外交非政府组织交往和议会外交的旗帜呢，表面上是跟美国的外交部门进行沟通，暗地里面是布置的中国驻美大使馆和总领事馆里面各个崔天凯的马仔呢调查秦刚。因为秦刚可以讲他的一举一动啊一直受到这帮人对他的一个监视，傅小田的事情显然被秦刚身边的外交部的这些什么部长副部长他的上司王毅啊刘建超这些人早就察觉，只不过这些人没有什么明确的证据。那么崔天凯到美国去呢，他除了拜访什么拜访美国一些著名的政要，也就是美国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和副国务卿舍曼，以及多位呢美国呢政商学各界的名流，表面上是跟美国沟通呢要派哪一个人来做驻美大使，跟美国呢有一个良好的外交互动来征询你们的意见，他呢推荐了谢峰。那时候呢从三头的角度来讲，他们选择谢峰是认为谢峰是可以完成崔天凯已经布局已经察觉到秦刚跟
付小田有染，然后谢峰最终把所有的证据把他夯实了，把这个证据呢交到王毅那儿去。所以呢，他们把证据收集齐了，包括到医院里面了解了各种资料以后，最终把这些资料全部交给了王毅。那王毅他把这个资料交给习近平，对于习近平来讲，他看到自己一手培养的秦刚是连着三级跳把他提拔上来的人，那么出现了这样的问题，习近平肯定痛心疾首啊。所以说你从逻辑上判断，也就是秦刚的揭发材料通过王毅送到习近平手上，这种可能性是最大的。也就是无论这个秦刚事件的催造人第一个人是谁，没有哪一个人能把这个材料直接交给习近平的，100%是通过什么？通过王毅转交。只不过王毅我刚才已经介绍了，他是老谋深算的，他知道习近平心里面有这种抵触心理，认为你王毅你到我这来汇报秦刚这个不是那个不是，你就是在陷害秦刚。因此王毅呢，他绝对不敢呢直接就把材料交给习近平了，交给习近平给习近平产生了这种心理，他认为你王毅是借着自己的爪牙去在外交部罗织一个陷阱去陷害秦刚的话，那很可能习近平这件事不查处秦刚，那就达不到目的啊。即使习近平认为是抱了养女人，抱了个女人怎么样了？对于习近平来讲，中共高官抱女人多了，不是每个抱女人的这个事反映到习近平那边，习近平愿意查处的，有的人习近平就放他一马了。再说中共高官哪个不抱女人啊？所以说王毅知道，仅仅用抱女人这件事告到习近平那边，有可能嘛？有可能受到侵犯。所以王毅就很技巧啊，他首先什么？首先找到两个习近平的心腹，一个是政法委书记陈文清，一个是国安部部长的陈行，这两个人是习近平绝对信任的国安方面的嘛，国安方面的宠臣。王毅猜到习近平一定会质问这两个人的意见，而这两个人的意见很关键，他们如果认为中国某个外交大使在海外包养了女人生了孩子，对国家安全有重大影响的话，那习近平可能就不会保了。所以说王毅优先先找到了二陈，找到了陈文清和陈行，在他们面前卖个关子，就是我不能跟你们讲呢这个人是谁，在没有直接汇报系统之前，我不能告诉你这个人的名字，但是我可以跟你们二位讲呢，这个人的职务非常高，这个人的这个关系非常重大，他是我们国家驻海外的一个重要的大使级的官员，这个人是在西方发达国家就任大使的，他如果在海外直接勾结跟这个有可能有间谍所染的女记者包养的女性生了孩子，直接是在海外生来的孩子的户口就落在国外的国籍，他有没有可能对国家安全造成重大影响，作为大使级的人物？那他这个话讲了以后，那个陈文清也好，陈一新也好，一个政法委书记，一个国安部长，会跟他讲大使在国外包养女性没问题，在国外生了孩子把这个私生子落在国外没问题，对国家安全没影响，他们会这样讲吗？他们100%讲这是影响国家安全的重大事件嘛，一国大使啊，多么重要的地位啊。王毅要的就是个结果，等到你们俩既然认为一国大使在海外包养女人，在海外生了私生子，并且把国籍落在海外，对国家安全有重大影响，那王毅心里面就有谱了。他把这个事告诉习近平以后，他知道习近平一定不会当场表态，肯定会征求二陈的意见。那那两个人这时候知道了王毅所讲的人就是秦刚，这时候那两个人还敢去保秦刚吗？肯定告诉习近平，秦刚这件事对国家安全是绝对有重大影响的。所以说果然不出王毅所料啊，习近平接到王毅所有的材料以后，看完这个材料以后，他马上就找了陈文清和陈行，向他们咨询，如果秦刚真有这样的事，那么对国家安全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吗？那两个人肯定在习近平面前表态，秦刚这个是大事啊，你把孩子生在了美国啊，私生子啊，美国如果知道这个孩子就是美国人，利用傅小田和秦刚这种不伦关系，然后要挟秦刚，秦刚如果当时是站不稳原则，他背地里面投靠了美国，表面上他还是我们的外交部的，美国中情局为他保的密，但是他已经为美国服务，他倒过来是变成中国的外交部长，办的是美国外交部的事，这时候你系统不就是被美国人里应外合把你坑了吗？所以习近平一想，那个后脊梁发凉啊，这还得了啊，秦刚这小子敢干这样的事啊，虽然这个事还没发生，但是这有可能有这样的一个结果，这对国家安全要有多大的伤害啊，习近平还怎么敢用秦刚，还继续担任外交部长呢，非撤掉不可啊，所以秦刚就是这么搞倒的。那么秦刚搞倒，作为习近平心里面是不痛快的，因为正亲自培养、亲自组织、亲自指挥的啊，就给你们几个人，因为他裤裆里面着火，因为他外面包养了个女性，然后你们就把他全部搞掉了。
所以不情不愿的情况下，秦刚虽然是不能担任外交部部长，不能影响国家安全了，但是秦刚呢就外放给他呢弄一个下级职务，最终处理一下党纪政纪处理，降职处理到世界知识出版社干个总编辑，然后让他平安的养老回家就算了，他这辈子就算结束了。习近平通过秦刚的处置呢，给自己找一个台阶，也同时告诉别人，朕欣赏的人，朕优先提拔的人，即使是有问题，我最终处理呢，我也不一定都是一棍子打死的，只要不背叛朕。那秦刚显然没有背叛习近平嘛，那秦刚最终就落得这么一个处理结果。所以现在看来，秦刚到世界知识出版社担任一个副局级的官员呢，而且是空挂在那儿，在家里面实际已经进入养老状态，这种情况呢是非常非常可能的。所以呢，这是呢这两天在报道出中央政治局开会对李尚福、魏凤和做出的处理，但是对秦刚没有任何处理意见的。我本人对这件事呢进行的各种评论呢，我是这种看法。至于最终秦刚他受到的处理是否跟我今天评论的事实相符，那我们要等待日后呢有事实根据了，我们看这个结果。好，今天的节目我就跟大家说到这里，谢谢大家。